编译观察者网同理中国文化悠久，很有智慧，我对中国充满敬意。当地时间16日，罗马天主教教皇方济各在采访中表达了对中国的看法。外媒近日消息，中梵已就主教任命问题展开新一轮谈判。据路透社6月21日报道，教皇方济各近日在梵蒂冈接受了路透社的专访。在长达2个小时的采访中，方济各批评美国当局强行遣返非法移民家庭，并就自己的健康、对教会的展望等议题做了回应。在谈及中梵关系时，方济各对改善中梵关系表现乐观，我们中梵正处于一个不错的时间点。他认为中梵和解的方式有三种，官方对话、普通民众的非正式接触以及文化对话。据报道，方济各并未对正在讨论的细节发表评论，但他表示对话是向前的最好方式，对话有风险，但我选择承担风险，而不是因为缺乏对话而注定失败。至于时机，有人说现在是中国时间，但我要说这是上帝时间，让我们平稳地向前推进。方济各在采访中表达了对中国的看法，中国人的耐心可以得诺贝尔奖，他们很不错，知道如何等待，时间在他们一方。中国有悠久的文化，他们拥有智慧，非常有智慧，我对中国充满敬意。据观察者网6月16日援引路透社报道，有消息人士周五15日称，中梵已就主教任命问题举行新一轮谈判。这轮谈判近日在罗马地标举行，是双方自去年12月在北京会晤以来的最新一次接触。梵蒂冈消息，目前尚不清楚双方何时能签署协议，但对话仍在继续。报道称，如果中梵能就主教任命问题达成和解，这将为断交近70年的中梵复侨开路。中国信徒在梵蒂冈图自 American Magazine 据了解，北京和梵蒂冈在1951年中断了外交关系，外界认为中梵关系主要存在三大障碍：主教任命、台湾问题和问题。尽管随着中国的天主教徒人数日益增加，双方之间的关系有所缓和，但是主教任命问题始终是横亘在中梵之间的最大分歧。2016年底，梵蒂冈曾认可被其承认的主教出席在中国召开的天主教组织最高机构会议，当时这一举措被外界认为是谋求与中国改善关系的积极姿态。此外，梵蒂冈近期不断对华示好，也让中梵关系开始升温。今年2、3月期间，一度有消息称中梵主教任命协议谈判已进入最后阶段，最早将在3月即公布结果。中国外交部发言人陆康回答相关问题时表示，我们对发展和梵蒂冈的关系是有诚意的，事实上我们也在做出自己的积极努力，我们希望双方的对话能够继续很好的进行下去，并且取得积极的成果。